欢迎来到 Nguyen TV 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乐华娱乐暴跌，王一博重磅艺人合同今年到期，即将迎来上市1周年之际，艺人管理第一股乐华娱乐02306HK 却迎来暴跌。在1月15日大跌25%后，1月16日乐华娱乐更是断崖式下跌，午后徘徊在 1.30 港元每股，暴跌77%，两日合计跌去83%，约55亿港元市值蒸发。乐华娱乐是顶流明星艺人王一博所在的经纪公司，其更被市场称之为王一博概念股。此外，其旗下还有孟美岐、韩庚等知名艺人。如此暴跌，市场猜测是否与核心艺人塌房，指偶像在粉丝心目中形象的坍塌有关。不过截至港股收盘，尚无更多信息披露。有接近乐华娱乐人士表示，暴跌可能与股东股票即将解禁有关。而另一方面，过度依赖单一艺人的模式也令投资者捏一把汗。1月16日傍晚，乐华娱乐就股价波动公告称，公司经营正常，董事会对本集团未来发展前景抱有充分信心，持有股份的董事均未直接或间接、自愿或非自愿的出售或以其他方式处置各自持有的公司权益。基石投资者的股票还有3天解禁。乐华娱乐于2023年1月19日正式上市。作者注意到，乐华娱乐招股书显示，公司现有股东及基石投资者购买的发售股份禁售期为自上市之日起12个月，控股股东的禁售承诺期为24个月。这意味着，基石投资者的股份将在本周五解禁。招股书显示，乐华娱乐的基石投资者共4家，分别为如意旗下的投资控股公司 Sunmass Energy、猫眼娱乐香港有限公司、安踏体育执行董事兼副主席丁世嘉，以及好赞资产。基石投资者认购了1990万美元的股份，持股比例为 4.35%。其他公众股东持股比例为 20.82%。中泰国际策略分析师严昭俊在接受采访时表示，不排除有投资者因恐慌解禁而不计成本的卖出了手中股票，而乐华娱乐此前积累了可观的涨幅，上述投资者可能出于风控措施降低了仓位。在盘中暴跌超 70% 之际，乐华娱乐成交量在7000万股，截至收盘成交量达 1.06 亿股，成交额 1.59 亿港元。这样的成交规模在市场人士看来并不至于令其股价至此。但一位香港投资机构负责人对作者坦言，港股市场连年下跌，交易低迷，市场流动性紧张，投资者情绪很低落，这是真的。除乐华娱乐之外，1月16日，百果园暴跌 30.33%。健身应用 Keep 03650HK 在2023年12月4日暴跌 27.56%， 自去年12月以来累计跌幅达到 77.34%。在市场看来，这都是由于其市值较小，在股票即将面临解禁时投资者恐慌出逃，股价缺乏支撑所致。多位艺人合同在今年到期。除市场因素之外，乐华娱乐也面临着营收下滑、艺人合约即将到期等挑战。乐华娱乐2023年中期报告显示，截至6月末，其总收入为 3.65 亿元，同比下降 25.2%。公司称主要是由于市况不佳，导致对签约艺人提供服务的需求下降。上半年，
公司录得亏损 1.76 亿元，而2022年上半年期内利润为9270万元，主要是由于可转换优先股的公允价值亏损及收入减少。乐华娱乐招股书显示，其主要业务包括艺人管理、音乐 IP 制作及运营、泛娱乐业务3部分。据2022年年报，乐华娱乐来自这3项业务的收入分别为 8.52 亿元、9861万元、3004万元，营收贡献占比分别为 86.9%、10.1% 和 3.0%。来自艺人管理的收入占据绝对的核心地位。截至2022年末，乐华娱乐共有68名签约艺人，其中2名艺人的微博关注者超过3000万人，分别是韩庚和王一博。乐华娱乐招股书显示，其重要签约艺人还包括孟美岐、范丞丞、黄明昊、吴宣仪、朱正廷等。不过作者注意到，乐华旗下多位重磅艺人的合同关系在2024年左右到期，例如王一博合同将于2024年10月到期，孟美岐合同将于2024年2月到期，黄明昊合同将于2024年4月到期，吴宣仪合同将于2024年2月到期，李汶翰合同将于2024年10月到期。乐华称，一般而言，艺人管理合同将自动续期1至5年不等，除非双方另有约定。但近年来，明星走红后往往选择单飞成立个人工作室，因为其在粉丝中拥有强大的号召力，成立独立工作室能拥有更高的分成比例和更好的资源对接。其中，范丞丞的合约在2023年4月到期后不再续约，工作室独立运营。有接近乐华的市场人士对作者表示，由于王一博对乐华经营业绩的重要性，因此乐华在股份和资源上都给予了倾斜。近年来，明星艺人与经纪公司通过股份绑定利益也成为通行做法。棱镜在此前报道中指出，以乐华2021年年报推算，王一博贡献3亿元营收，韩庚贡献3124.2万元收入，其他艺人如孟美岐、范丞丞等收入多在2-3千万级别。王一博绝对是乐华娱乐的核心资产和摇钱树，其商演和代言活动邀约不断，高负荷工作成为常态。2020年5月时，王一博在微博上曾怒斥私生饭，并表示，我工作很辛苦了，想在车上睡一会都不行吗？2023年7月时，王一博缺席电影《热烈》的一场路演活动，随后他发文表示因为工作太累导致的身体不适。在1月13日举行的微博之夜活动上，王一博现场出席活动，获得年度最受欢迎电影人荣誉。乐华也对王一博极尽爱护。1月15日，乐华晒出多起王一博名誉维权案件的进展说明。互联网时代，核心员工 IP 对一家公司的影响不容小觑。前不久，东方甄选核心主播董宇辉因小作文事件被市场猜测可能会离开，由此导致新东方股价大跌。而在新东方宣布董宇辉为东方甄选高级合伙人后，其股价反弹超 20%。感谢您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满活力。再见。